那我觉得这个地方呢，游戏科学我觉得做的还蛮不错的，就是他没有加一堆奇奇怪怪的那种配乐在这边，我觉得是非常聪明的。因为说真的，这边你要有那个环境音，又有风声，然后呢，待会我们到了一些地方呢，你看背景的风声还在嘛，对不对？很少没了。啊，如果是我们再加上那些什么长音的乐器下去的话呢，绝对会被这些风声干扰的。更不用说呢，后来有一些那个场景，就是会到那个山洞里面，给大家看哦。在外面的风声很大嘛，对不对？好，你爬到越高的时候，那个风声越大嘛，对不对？我找一个地方呢，在山洞里面的。然后呢，你就知道我的意思了。好，这个在山洞里面的，我们知道在山洞里面的话的那个风声呢是有频率的。有没有注意到这个就是游戏业者的用心？在山洞里面的风的声音跟外面是不一样的。在山洞里面有洞口嘛，有这些缺口不同的那种。宽度啊，吹出来的那个频率就会不一样，就好像我们大家吹口哨或者是吹奏任何的那种吹管的乐器的话呢，会跟你的那个孔的大小啊，跟那个管子的长度啊有关系。所以音乐跟音效其实息息相关，都是物理现象。这边有一个可以打坐的地方，我觉得应该是有参考那个对马战鬼，参考得很好。看到别人厉害的地方呢，我是觉得应该就是学习模仿，以后你才能够更厉害。那打坐的音乐啊，我觉得很好听。多有气氛啊！感觉心灵都被洗涤了，对不对？听了音乐还能够加分，多好！这个地方有一个很讨厌的，就是我相信，就是很多朋友打这个虎先锋都打得半死。好，我们就看看这个厉害的玩家，也注意听他的那个配乐。跟打完的时候的那个动画啊，跟那个音乐怎么配？来，妈了个巴！咋又这么迟啊？东西放下，赶紧回去下崽儿。好凶啊！下回再说迟了，耽搁了大王练功的进度，老子亲自把你的傻儿子洗干净，送下去。你老瓜送没来，你这拐子脸的小和尚哪儿冒出来的？管他娘的！那个声音出来了，音乐出来了。有没有注意到，在这边打的时候呢，你都要配的那个音乐，如果是你配太多有的没有的那种细的东西，根本就听不出来。反而这种有一个鼓的背景在那边，然后呢，你会听到的琵琶的有一些没有一个固定的那个主题在那边弹的那个音，反而比较适合。哦，广志又来了，广志音乐出现了。
哦，这个用耳机听啊，有多爽，你知道吧？你玩这游戏一定要戴耳机听。九天即使全无力，大手天蓬遭虎欺。枪刀剑剑慌不必，时候是你不是你。小施主筋骨清奇，正响应着铜头铁臂。学到新的法术了。我跟你说，你戴耳机听的话，玩起来那个感觉就不一样。连那个风声呢，都会从不同的那个角度那边吹来。那刚才这个无头和尚，我们暂时先称他无头和尚，这其实大有来头。这种类型的音乐，我告诉你，在没有听过人的那个耳朵里面，特别我觉得是西方人的话，你会觉得超级惊艳。这个东西呢，代表性跟那个独特性太强了，用的实在真的很好。但中间的那些打小怪这些东西呢，大家都知道它那个玩法大概是什么样子嘛。那个我是说音乐的那个配法大概是什么样子，所以我也不多说，我就直接找比较好玩的地方跟大家说。这个地方应该是这一节里面无头和尚最后一次出现的地方。且慢走，且慢走，再走怕你厌恶他。蹦起，蹦起！有多少朋友同学们小时候就是听到那个孙悟空随便能够拔出一根毫毛就能够变成好多小小的孙悟空，这个印象呢大家应该都很深吧？好灵啊！亏得我一直存着，算是找着正主了。就是变身法。无事有莫强求，方便法门归结处。旁人以为稀罕我，做到旁门不入了。音乐呢，有一样东西非常非常重要。这位老师的那个发音跟那个口气，我觉得非常非常重要。如果是他的口气呢，就是不是像他这个样子的。如果是平时好像比较弱一点啊，或者是念书一点呢，就没有这种气魄，很有那种说服力，很有信心。其实他有那种隐藏着的那种威严，我知道我在干嘛的那种口气在里面。如果少了这一个的话呢，绝对故事的说服力就不够了。所以呢，很多人就是觉得把音乐跟音效跟人的声音都分得开，我觉得那个是不对的，到最后都要融合在一起。混音的时候呢，这些平衡出来，然后再跟画面结合，才会成为一个最完美的故事。